夜来往游干杯，纵然今天说再见，期待他日再相会，干杯干杯干一杯。小七哥在9月23号在台中 Legacy 啊，对，9月24号在台北的 Legacy， 可能是比较小型的演唱会，我也希望借着不同的表演方式来跟大家做近距离的接触。我们尊敬崇拜一路上一直陪我们的任贤齐小七哥，就要发行最新的专辑《在路上》。期待12年小七哥全新专辑《在路上》终于在9月发行了，耶、yeah ！很期待小七哥唱出这过去十几年来的最新的一种心情、最新的感触。嗯，让我们这一群呢，不小心也变成男人的一群臭家伙，可以感受到七哥的心情。祝小七哥在路上。现在就让我们用掌声欢迎乐天女孩！哇，小七哥好！天哪，哇！跟你讲，他们不是两手空空来，眼前这些菜就是他们带来的，没错，是哦。而且这些菜也不是特地乱准备的哦，每一道菜都别具有意义哦，都有它的意义，来是吗？对，我让他们一一的跟小七哥介绍一下。那我先好了，好，来来来，这个叫做麻辣炒虾，哎呦，哦，麻辣炒虾，你来猜一下是什么歌？有关于你的歌，我的虾跟我的歌，出去一下，好了，掌声鼓励。我带来的是这个泰式柠檬鱼，简单，这个太简单了。我难道是我是一只鱼吗？这么简单吗？答对了，太聪明。那我让你猜好了。好，心太软是哪一道？哦，心太软。对，心太软。有跟心有关系吗？那猪心有没有猪心？软壳蟹。没错，这就是椒盐软壳蟹的。你总是心太软。心太软，感谢大家，感谢大家，我的智商已经开始慢慢退化了吗？春天花会开，鸟儿自由自在，我还是在等待，等待我的爱。冬天风雪来，花儿谢了依然会开，鸟儿明年一样会回来，只有我等到双鬓斑白，你快回来，我要你回来，我等着你回来，在路上等你来。我是吴宗宪，是哪个？我是徐乃麟，我是台湾熊秀，我上单比红，我是蔡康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S， 我们是号角响起，祝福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李佳贝祝贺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在这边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网10岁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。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了，哇，好快哦，生日快乐！锁定我们娱乐新闻 APP， 更多的献歌就在这里。